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、私はパーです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日语欢乐唱。介绍歌手，名字毛利桃李。国外留学时，在接触家庭聚会中歌唱，受到赞美鼓励，决定成为歌手。1995年，22岁发行出道单曲《我心中一般呐》。1999年陆续推出日本各地人文风情景点歌曲，新泻县的タキミタキ，福井县的トジンボ。2003年以ドトリタキュ歌曲获得第45回日本唱片大赏金赏，并初登 NHK 红白歌唱。之后连年出场，成为年轻亮眼歌手，有当地景点歌曲女王之称，成为各处观光代言大使，歌曲几乎连年获奖。代表歌曲《星の雫》、《物線》、《熊のこと》、《ひとりさつまち》等歌曲。本次介绍《物線》。国诺森2005年4月6号所发行的歌曲，获得第47回日本唱片大赏金赏及最优秀歌唱赏。国诺森是秋田和青森沿日本海行走的铁道，全长147.2公里，有43站。歌词的意境为情伤的女人望着日本海的列车之旅。速度日语歌词。どこへ行ったら、あなたから。离开你要往何处呢？旅立つことができるでしょうか？能够独自踏上旅程吧。残りの夢を詰め込んだ。カバンを膝に列車旅。残留的梦塞满包包，放在膝上，展开列车之旅。女道の苦どの線、窓いっぱいに日本海。孤独女人搭乘陆澳武能线铁道，车窗满是无边无际的日本海。爱が終わったあの部屋に、あなたは今も。一人でしょうか？在那个房间，爱情已经结束了。你现在也是一个人吧？私の匂いするものはどこかへ捨てて邪魔ならば。有我味道气味的物品，做碍事麻烦的话，就丢弃哪里吧。箱を置き去り、物線。得直すための衣替え，抛开放下过去，乘坐武能线，为了重新出发贯中。一人歩きになれるには時間がいくらかかるでしょうか？习惯一个人独行，需要花费多少时间呢？終着駅のそこからが今度は長いところ旅。终点车站的那里开始是漫长遥远的内心旅程。涙道の苦どの線、雪が落ちる日本海。泪水陆澳的武能线，夕阳落日的日本海。喜欢这期影片吗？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！